都知道佛教呢是不讲神的，但是呢，还是有很多人把佛当成了神。事实上，佛陀只是一个觉悟的人。佛陀虽然度了众生，但是他自己认为实在并没有一个众生可度。那么这种境界跟一般的宗教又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现在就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做开示。佛教的基本的观念呢，从佛的立场看，众生呢跟佛是平等的。众生之所以没有成佛，就是因为还没有断烦恼。如果烦恼断尽了，慈悲心增长，智慧圆满，福报圆满，这个人这个众生就是佛。所以在《法华经》里边呢，有一个叫常不轻菩萨，他见到任何人呢，他都会顶礼膜拜，而且还讲：我不敢轻视你们，你们将来一定都会成佛。我拜的是未来的佛。那么从众生的立场来看佛呢，佛是众生心里边呢，自己可以将来也能够完成的一个位置。不过自己现在还没修行好，但修行好了以后呢，也是佛。在没有修行完成之前呢，应该要向佛求法，应该要向佛学习佛的心量，学习佛的智慧，学习佛的慈悲，以及呢，学习佛化众生的一些知识学问，学习种种能够教化众生、感化众生的方法，这叫做众生学佛修法。因此，在众生的立场看佛是老师，是先进，不是说是创造宇宙的神，也不是操纵生杀大权的一个神，也不是一个主宰者，而是一个教化者，一个救济者，一个呢帮助我们的老师，也是我们最好的朋友。他是对我们毫无条件来帮助我们的人。帮助我们之后，佛还不会向我们要功，也不需要我们认为他是我们一个大救主、大恩人。佛从来没有想到他度众生是希望众生要如何的回报他，他只是希望众生自己能够得利益，能够除烦恼，然后众生也学习着佛那样子，以佛作为榜样来修行菩萨道，来教化众生。因此上求佛道，下化众生，这是一个佛教徒的责任。因此从众生，也就是从佛教徒看佛，没有把佛当成唯一的一个救世主来看。那佛也没有说他自己是一个宇宙的创造神，或者是一个唯一的救世主，因为佛有无量无数，世界有无量无数，众生也无量无边。每一尊佛有他自己的因缘，他能够度的众生，他尽量去度；
他是以平等的慈悲和无我的智慧来广度众生。那不是他一个人来度众生，而是有无量诸佛，就十方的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的所有的佛都在度众生。所以佛不是只有一个，众生可以成佛，佛是众生完成的，所以他跟一般的这个一神教所信的救世主，所以唯一的创造神是不一样的。但是呢，佛教本身它就是要感化众生，要慈悲的救济众生。这个所谓感化的意思是用他的慈悲的一种心怀，来用种种的方便，也有种种的方法、种种的方式来度众生。因此佛本身第一，因为他是已经得到了这个最高智慧的人，他是已经得到大解脱、大自在的人，所以他对于已经度了的众生不会再放在心上。所以他说我没有度众生。这没有度众生的意思，并不是说真正这个没有发生度众生的这种这个事实，而是呢他心中并没有想到他自己是度了多少众生。现在我们很多的人做了一点的小功德，就想到我是做了什么功德的，我有多少功德，我帮了多少人的忙。这个就跟佛的精神有一点而且有很大的出入。那就是说做好事不居功，那真正的是佛教的精神。那么佛本身不是谦虚说他不是救世主，也不是说自己否定自己，说他自己没有度众生，而是说自己是一个大解脱者，一个是大智慧者。他并不需要说需要自己觉得自己帮着多少众生的忙，需要众生来服从他，需要众生来接受他的命令，没有这样子。那众生有缘，众生有求，他一定能够得到佛的帮助，得到佛法的利益。所以是是自度，也是自救。众生能够成佛，也是自己成佛的。那么这个观念站在众生的立场，当然应该感谢佛，应该感恩佛。可是站在佛的立场，没有这样的要求。就是我们感谢佛、感恩佛，对佛是没有什么用处的。那么，但是我们自己还是要感谢了。